细时食狗肉，大时孖润肠，宅狗残忍，食狗肉就更加唔好啦。不过喺内地就四围都见狗肉市场，要食话咁易。广西呢个廿几岁嘅女仔话喺七岁嗰阵背住阿妈偷食狗肉，咁之后上唇就变成润肠，仲越发越大，依家有两厘米啊。咁医生话个孖润肠可能系水肿或者组织增生。要验过先知，但可以做手术切除，但关唔关狗肉事，就要再 check 啦。